的老鼠还是不出魔方，我也没差、啊，反正 Q 一就半条啊。然后老鼠这个也没什么啊、哦，又要死了。哦、小老鼠吱吱叫。哦，给香蕉他不要，你说奇怪不奇怪？那都隐形了。老鼠又抓到了，小屁孩，永远只有屁孩的想法。屁孩又去一次。屁孩的心理就是好预测啊。